我们有请天天兄弟。来呀，峰哥来呀！就是还有现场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您现在收看的是湖南卫视高端大气上档次的娱乐脱口秀节目《特步天天向上》。头那么大，站中间头都不晕呢，你站中间，你怕不怕站在中间？啊、我怕，我不怕。别把舌头咬了。他一点都不怕、啊。嗯，其实现在大家有很多事情都挺怕的。对，怕压力太大。对，怕这个生活给自己带来的这样的一些煎熬太多。没错。那么，抵抗压力最好的方式是什么呢？运动。临床医学证实呢，在运动当中呢，于是呢会产生脑内吗啡。哦。所以呢，可以让那个每一个这个现代的文明人呢。这个压力可以减少非常多。对，我们在这给大家推荐一些很好的运动，是网球。Tennis， 网球是世界的第二大球类运动。是，下面要出场的这一位呢，可以说是网球界的大姐大，哎，也是我们个人的好朋友。是，在这个国际网坛取得了非常好的成绩。湖南姑娘，而且是我们湖南姑娘，哎呀，骄傲啊！那性格叫一个爽朗，爽，说话之前首先听到笑声，是吧？梅超风吧，没人能够超过他的球风。是。哎，你要别停，今天吃过量了。吃过量了，我们接下来要用热烈掌声有请中国网球女子名将彭帅贝贝，有请。